27岁的封岸男这日在 AKB 剧场14周年特别纪念公演上面宣布毕业，他将会在4月2号的演唱会之后正式退团，成为最后一个毕业的初代成员了。初代成员兼好友的子源莉奈都有在社交平台铺片纪念。在禁止拍拖以清纯作卖点的 AKB 入面，封岸男都算是多威水史了。14年来传过无数的绯闻，2013年更加因为被人影到在男星白宾亚男住所过夜而剃头谢罪，事件轰动一时。不过这都未令到他要退团，今年他又再被人影到搭上两个男星加一个暴发户名人，27岁的他终于都要毕业了。出道14年的 AKB48 曾经红极一时，就算不在日本，走在香港街头都会见到他们的影子。由2012年前田敦子离团开始，第一期的成员陆续毕业，有单飞发展的，亦都有离开演艺圈的，甚至有去了拍 AV 的。第一期的成员终于不复在，相信跟足14年的粉丝心中都会有不同程度的感慨。不知道封岸男又会向哪边发展呢？